前开放让接种 AZ 疫苗的民众可以混打 mRNA 疫苗，而国内呢也有多家医院在进行高端组合的混打试验。像是林口长庚负责的 AZ 加高端混打试验，如今已经有初步的结果。目前分析了 AZ 混打高端的中和抗体浓度确实高于打两剂的 AZ， 像是在打完第二剂后的第十天，中和抗体效价是打两剂 AZ 的 2.8 倍，而且副作用也比较小。第十六期 AZ 疫苗第二剂持续开打，民众也可以选择混打 mRNA 疫苗。而全世界第一个 AZ 混打刺蛋白疫苗研究也终于出炉。林口长庚医院从今年九月展开收案，招募100名受试者，分成两组做试验。初步结果证实 ，AZ 混打高端出现的中和抗体效价比连打两剂 AZ 更高，甚至在打第二剂的后十天是打两剂 AZ 的 2.84 倍。如果是等到28天抽血验抗体，表现也依旧大胜打两剂 AZ。进一步跟打两剂高端比较，从二期数据来看，还是两剂高端表现最好。其实是混打组最后才是 AZ 加 AZ， 但不管是打两剂高端还是混打，副作用也更低。特别是高端组发烧的比例非常非常低，小于1%，倦怠啊、肌肉酸痛哦，这些比例20%到30%以下。不过 AZ 组有时候会看到一些比较严重的，有一个受试者半夜头痛到必须要去挂急诊。团队也意外发现，集中间隔也会影响到抗体表现。如果是缩短间隔4到6周混打，抗体效价也会明显高于8到10周。有点出乎意料，不过每一个疫苗它的特性不太一样，如果你要混不同的疫苗，你必须要考虑它间隔的时间。只是外界关心，面对 Omicron 来势汹汹，还可能会有免疫逃脱，就怕现有疫苗也难挡。抗体这个有效性会降，但是可能没有大家想的这么悲观，是重症的一个指标。几乎完全没有这样，疫苗还是很有效。强调完整接种疫苗还是能够降低重症以及死亡的发生率，鼓励民众提早施打。就你们班台报道。